好，来看另一方面，人权组织人权观察星期天发表的报告说，中国新疆地区对穆斯林实施有系统的人权侵犯行动。那么有关的详细情况，我们来连线美国之音记者李奕华来带我们了解。奕华。好的，林森。人权部观察这一份长达117页的报告说，中国政府正在新疆各地对1300万的穆斯林采取了多项违反国际人权法的手段，其中包括了这个强迫性的政治思想输入、限制迁徙和通信，以及这个缩限宗教自由与活动等等。那么这份报告呢，还特别提到了说，这个关押在新疆教育营的这些许多人呢，大部分的人都是没有经过这个正当的程序，也没有经过正当的起诉和审判的程序，在关押的期间也没有办法会见家属或律师，那么这些都是完全不符合正常的法律程序。那么美国之音稍早呢是采访了人权观察的亚洲部主任比尔亚当斯，那么亚当斯针对这份报告以及目前的新疆人权的状况，我们来听听亚当斯的说法和回应。这是一个从上到下有系统的宣传活动，经北京领导层批准，由新疆的共产党执行。维吾尔人纯粹是因为他们是维吾尔人，因为他们是穆斯林，所以他们被任意拘留在教育营，他们被虐待、被关押、被不当的对待，他们的日常生活受到严格的监控，政府试图阻止他们作为穆斯林进行任何公开活动。那么人权观察的中国部主任理查森呢，则是表示，目前中国呢正在新疆展开数十年来最大规模的侵犯人权行动。理查森说呢，这个事实上中国政府从2014年就开始在新疆地区展开严厉打击恐怖暴力活动专项行动，不过这项行动呢是在陈全国2016年从这个西藏自治区转调新疆的党委书记之后进一步的升级才采取。那么我们也知道呢，中国政府方面呢是极力否认所有有关这个打压新疆人权的这些指控。那么这个甚至一位中国官员呢在联合国是表示说，新疆各族人民呢是安居乐业，那么并没有这个上百万维吾尔人被关押在教育中心的这样的说法。那么同时呢，他也提到说，这个中国政府只是在当地设立了一些寄职的教育中心。对此呢，人权观察的这份报告是采访了50多位的曾经关押在教育中心的这些维吾尔人。那么接下来呢，在人权观察室的报告当中是特别详细的记载了这些人的说法。那么我们呢截取了其中一些人他们的经历，我们来听听他们的说法。他们希望消灭穆斯林人口，消灭穆斯林写作、穆斯林服饰。他们计划建立一个单一的一致的国家，每一个人都是中国人。在教育营里，他们教我们中国国歌，一些赞颂毛泽东的歌，一首祝习近平活1000岁的歌，还有一些谈中国伟大历史的内容。每个家庭都有成员被关押，毫无理由。他们取消了用哈萨克语授课，全部改用汉语。我来到这里就是为了不让我的孩子被迫成为中国人。那么人权观察亚洲部主任亚当斯在接受美国之音采访的时候也强调，其实中国政府内部也有一些对于中国政府目前对新疆采取的政策一些的反弹，还有这个反对的声浪，不过中国的领导层并不接受也不采纳，甚至是用以不屑一顾的这个态度来回应。那么亚当斯也担心，如果中国政府的政策不发生改变的话，那么接下来所引发的这种反弹或是反对的力量将不再是和平的性质。我们继续来听听亚当斯的说法。中国政府现在变得很强大，越来越傲慢，对于所有批评不屑一顾，即使是来自好意的中国人民，或者是中国共产党内部，甚至是学术界以及其他和中国政府有关的人所提出的批评建议，都是有许多中国学者向中国政府提出警示说，如果政府要执行这样的政策却又否认的话，这将会激怒维吾尔群体。如果政府想要避免极端化，这样的政策将造成一个充满仇恨的团体，可能最终会导致中国政府极力希望避免发生的事情。也就是说，维吾尔人变得愤怒，他们被中国政府隔离对待，有些人就会开始想进行反抗，而那些可能都不是和平性质的事情。
那么新任的这个联合国人权事务高级专员巴切莱特呢，星期一则是在日内瓦表示说，希望能够向中国政府喊话，允许让中希望中国政府能够允许这个观察员进入中国来了解这些令人不安的这种不安的这些指称是否是真的。那么我们也知道呢，这个在美国国会方面呢，有许多的国会议员对于目前的这种新疆的这种人权状况都相当的担忧。那么在不久之前，我们也曾经报道过，国会的两党议员呢是联名的致函了美国的国务院和财政部，希望能够针对这个在新疆地区严重违反人权的这些中共的高官呢，能够迅速的实施制裁。那么人权观察的中国部主任理查森呢，则是在接受访问的时候表示，新疆的镇压的这种行动呢，是考验着联合国以及相关的国家面对日益强大的中国，那么是否能够阻止人权来继续和中国对抗，并且实施制裁。以上就是记者所掌握到的情况，时间交还给主持人林森。好，谢谢易华，这是记者李易华在国会山的连线报道。